夫妻离异四个月，他忽然得知一个扎心的消息，他跟我还没离婚就跟别人在一起了，把我当啥了？我就是天底下最大的笑话。前夫到底是被逼离婚还是早就出轨？几经周折，他查找真相，竟意外揭开前夫不可告人的秘密。丢人的，你嫌丢人吗？你背着我跟别人好的时候，你觉得丢人了吗？当真相被捅破，遭受背叛的他又该如何维权？如果今天我见不到你，后果你自己考虑吧。婚内算计结发妻，法在身边正在讲述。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法在身边。前段时间家住太原的刘璐在朋友的这个微信朋友圈里啊，看到了前夫又结婚了，而且呢还晒出了结婚证。哎呦，这让刘璐很是恼火。哎，按理说刘璐和前夫啊已经离婚了嘛，前夫另娶他人这不很正常吗？那刘璐还有啥好纠结的呢？谁知刘璐竟然说她呀就是被前夫给骗了。这个女人名叫刘璐，32岁，和前夫结婚10年，两人有一个10岁的儿子。刘璐说他们夫妻俩之前的感情还算不错，可就在2021年7月的一天，前夫突然跟她提出了离婚，这让她一时间有些懵。那段时间她一直说离婚吧离婚吧，咱们俩不是一个世界的人，你要的是平平淡淡的生活，我要的是大富大贵的日子。那前夫为什么会说这样的话呢？两人之前的感情不是没什么大问题吗？两人之间这是出了什么状况呢？刘璐说她和前夫于凯是在2011年经朋友撮合认识的，当时于凯是做置业顾问的工作，于凯说话做事很机灵，相处的时候对刘璐也很体贴。谈恋爱没多久，同年11月，两人便奉子成婚了。我觉得水到渠成，只要他对我好，什么都行。两个人该结婚了，我当时彩礼都没要，就嫁给他了。那个时候，刘璐觉得友情饮水饱，对这段感情充满着憧憬。结婚后没多久，儿子就出生了。为了照顾孩子，刘璐干脆做起了家庭主妇。2019年，于凯拿着他们的积蓄开了一家打印店。刚开始创业的那段时间，于凯总是忙，经常连一个电话也没有。时间长了，刘璐当然生出了一些怨气。每天回家醉醺醺的，我俩经常10天半个月也不说一回话。刘璐觉得，自从开了打印店，从小职员变成了老板，于凯对自己的态度就变了。日子一天天过去，夫妻间的感情裂痕也越来越大。后来于凯索性不回家，住到了打印店里。在分居1年多之后，2021年8月，两人正式办理了离婚手续。反正人家也不回来，儿子也不管，与其这样不如离了，就这样稀里糊涂的跟他离了婚。想想10年的感情就这样彻底了断了，刘璐内心十分的不舍，也十分疑惑，两人怎么就能走到这一步呢？可理智也告诉他，既然已经办了离婚手续，那他和前夫除了孩子就没有任何瓜葛了。然而几天前，一个消息却让他的心像针扎一样隐隐作痛。有人告诉我于凯现在的老婆生了孩子了。刘璐仔细算了算，他和于凯是2021年8月份离的婚，于凯现在的妻子是2021年12月份生下孩子，那于凯就是在婚内背叛了他。听到这个消息，他一刻也等不及，想马上找到前夫问个明白。谁知他来到前夫开的打印店之后，却发现店门紧闭。随后他又找到了前夫的母亲家，得知刘璐的来意之后，于凯的母亲赵阿姨就把我们带进了屋。阿姨，儿子又再婚了？嗯，听说他又生了个孩子。哦，那你儿子跟这个刘璐离婚是因为啥呀？哎呀，我这个不知道。赵阿姨承认儿子于凯确实再婚娶了一个名叫菲菲的女人，菲菲也的确在前段时间生了一个孩子。亲耳听到这段话，刘璐觉得难以置信，她实在想不通前夫于凯为何要这么对她。他跟我还没离婚就跟别人在一起了，把我当啥了？我就是天底下最大的笑话。让刘璐窝火的是，自己多年的感情付诸东流，
还被前夫如此玩弄。岂料他的话音刚落，赵阿姨赶紧为儿子于凯辩解了起来。好像是我儿子欠了别人钱了，那个女的帮他还钱来。其实我儿子也不想离婚，可是那个女的逼着他离的。赵阿姨的这番话让我们很是意外，难不成于凯和刘露离婚还有什么迫不得已的原因吗？可赵阿姨接下来却说，儿子于凯再婚后就出去住了，平时也很少回来，至于其他情况她也不是很清楚。你俩已经离婚了，说这还有啥用？事情走到这一步，刘露也不知道该怎么办，现在她就想找到前夫问清楚离婚的真正原因。随即他就拨打了前夫于凯的电话。哎，干啥？你过来。你让我去哪？家里。啥事？你现在回来当面说吧。刘露想让前夫出面解决，可前夫却支支吾吾，不愿意当面沟通，两人就这样在电话里争吵了起来。丢人的。你嫌丢人吗？你背着我跟别人好的时候，你觉得丢人了吗？为了避免两人争吵，记者接过电话，跟刘露的前夫沟通了起来。你是又再婚了是吧？哦。嗯，你是，你妈说你是被你这个现在这个妻子逼着离的婚呢，是不是？胡说了，没有。嗯，那你和你前妻是因为啥离婚的？这个我不想说。刘露的前夫说，他之所以会和刘露离婚，就是他们的感情出了问题，可具体有什么问题，他又不愿意多说。他难道真的有什么难言之隐吗？你家人都说你有难处了，咱们当面把话说清楚吧。没有难处。是不是你现在老婆就是帮你还钱了？没有没有。刘露的前夫再三表示，他是自愿和刘露离的婚，跟现在的妻子没有任何关系。见此情形，我们也劝他出面和前妻把话说清楚。你能不能出面和你这个前妻解释清楚呀？这没有什么好说的呀，这有什么好说的。听到前夫是这样的态度，刘露当即火冒三丈。如果今天我见不到你，后果你自己考虑吧。看两人话不投机，记者再次尝试着跟刘露的前夫沟通，劝说了半天，刘露的前夫终于同意出面跟刘露把话说清楚。约好在家见面之后，刘露的前夫就挂断了电话。那么他真的是在婚内就背叛了刘露吗？他和前后两任妻子的感情当中还有什么难以启齿的过往吗？离异夫妻四个月后再见面，竟再起冲突。我受不了他每天打麻将，不是和我吵架就是和我打架，真的是不能过。一张50万元的欠条，一份离婚协议书，为何两人却有着截然不同的说法？我说你想让我和儿子睡大街吗？他说是给我打欠条，给我写了一个50万块钱的欠条。我实在是没办法，写多少我欠着他，再写上500万我也欠。离婚四个月后，他想要追回夫妻共同财产，究竟是否可行？希望你也考虑考虑我的感受。你在外面找女人的时候考虑过我感受吗？婚内算计结发妻，法在身边正在讲述。半个小时之后，于凯回来了。离婚都四个月了，按说呢，曾经的夫妻俩早就了断清楚了，谁知一见面，刘露啊就生气的要冲上去打于凯，要不是记者拦着，可能呢两个人就免不了是一顿厮打呀。在我们的劝说之下，双方呢好不容易冷静下来了。我们询问于凯为什么要离婚呀，岂料呢他依旧是不愿多说。已经离婚了，我觉得没必要多说了，过去的不想再提了，错与对我觉得都不重要，不想再提以前了。人家都说你刚生了个儿子，你不用管那些。因为啥我不管。对于自己是不是婚内出轨背叛了刘露还生下孩子，于凯言辞闪烁，顾左右而言他，接着他就抱怨起了刘露的不是。结婚这么多年，要不是因为孩子，我早就跟他离婚了。我受不了他每天打麻将，不是和我吵架就是和我打架，真的是不能过下去。于凯表示，刘露沉迷于打麻将，他对此是一忍再忍，后来想着眼不见心不烦，他就索性不回家了。而听到前夫数落自己的不是，刘露也着急地为自己辩解起来。他
每天都不回家，孩子也不管，然后回家也是醉醺醺的，我连个说话的人也没有。你说我这不这样脾气能好了吗？我看他不是说是跟我过不下去了，他就是变心了。刘露委屈地说，自从开了打印店之后，于凯就变了，不再包容他，还经常夜不归宿。为了排解压抑的情绪，他就和朋友学会了打麻将。就这样，夫妻俩一个成天打麻将，一个成天喝酒不回家，矛盾日益加深，吵架成了家常便饭。刘露猜测，于凯就是在那个时候移情别恋的。这时也许是觉得纸终究包不住火，也许是觉得两人已经离婚，刘露对他也没办法。于凯不再掩饰，而是直接承认了自己婚内出轨的事实。确实我和分居后就认识了我现在的老婆。在于凯的讲述中，我们得知2019年的一天，一位年轻貌美的女孩到他的店里打印东西，这个女孩名叫菲菲，两人互加了微信好友。菲菲说话轻声细语，和刘露的性格形成了鲜明的对比。于凯慢慢的就喜欢上了菲菲，俨然忘了自己已婚的身份，竟和菲菲谈起了恋爱。那菲菲知道你还没离婚吗？我当时告诉她，我和我老婆分居了，迟早要离。然后我当时资金周转也确实有点问题，她知道以后二话不说就把50000块钱拿出来了。她还说她家里要拆迁呢，以后如果拆迁款下来的话，最起码我好过一点。菲菲的话让于凯有些心动，他一直以来都想过上有钱的生活，只要能跟菲菲结婚，实现梦想就指日可待了。后来菲菲怀孕了，他就紧锣密鼓地张罗着跟刘露离婚。听到于凯的话，刘露顿时五雷轰顶，不禁失声痛哭。你跟我还没离婚，你就跟别人在一起了，你这是重婚，我要追究你法律责任。我们也提醒于凯，虽然你和刘露已经离婚了，但你在婚内和别的女人在一起，还有了孩子，这就是背叛了婚姻。谁知于凯却不以为然，而是冲着刘露问了这么一句话：现在是要打？我现在就是要跟你要抚养费，你这是又当爹了？你这孩子有抚养费了？我的孩子抚养费从哪来呀？刘露生气地说，离婚时她就想着只要儿子能跟着她就行。于凯当时也答应每个月给孩子2000元的抚养费。孩子抚养费现在你是3个月没给了，你现在是要打？你说呀。我给你钱不就行了？拿过来，快点。按刘露的说法，于凯在给了孩子1个月的抚养费之后就再也没了音信，他希望于凯能按时把孩子的抚养费给他。这时于凯当着我们的面就拿出了一沓钱。我给你钱，这6000拿好了。既然于凯现在能一下拿出这么多钱，那么他为啥3个月不跟刘露联系，及时的给孩子抚养费呢？看到我们疑惑，于凯解释说，前段时间打印店的资金周转出了问题，暂时停业了，这才会拖延了这么久。听到于凯的话，刘露也慌了。你欠我的50万啥时候还我呀？说着话，刘露就拿出了一张欠条。即于凯欠到刘露房屋补偿款50万元，特打此借条为证，这还有他的签名呢，下面有落的时间。于凯还欠刘露50万元，这是怎么回事呢？刘露解释说，离婚进行财产分割的时候，考虑到儿子长大以后要娶妻生子，他就提出让于凯把房子给他，打印店归于凯继续经营。他说是打印店亏损，要房子做抵押贷款，他当时资金周转不开。我说你想要让我和儿子睡大街吗？他说是给我打欠条，给我写了一个50万块钱的欠条。离婚的时候，于凯说要用他和刘露名下的房子做抵押贷款，否则打印店经营不下去，连孩子的抚养费也给不起。经过再三考虑，刘露同意把房子和打印店都给于凯。不过于凯要把房子价值的一半，也就是50万元给他，等抵押期到了，于凯就把钱给他。于凯答应了，当时就给刘露打了欠条。可让刘露没想到的是，于凯的打印店竟然经营不下去了，连给儿子的抚养费都费劲儿，欠自己的50万元岂不更是水中月镜中花了？不料于凯此时却压根不认那张欠条。我没有欠他钱。那为什么会打出那个欠条
为什么给他打欠条？我实在是没办法，写多少我欠多少，他写上500万我也欠，想赶紧给他了了算了，就赶紧说是明天离婚呀，赶紧把这欠条写了，写完了拉倒，就这原因。于凯说，他是被刘露逼着签了那张欠条，接着于凯就拿出了两人的离婚协议，上面写着夫妻俩无共同财产，孩子归刘露抚养，于凯每个月支付给孩子2000元抚养费。看到于凯是这样的态度，刘露更是气不打一处来。他说是打了这个欠条，我们财产就分割清楚了，所以说离婚协议上就不用写这个内容了。然后他现在又不认这个欠条，意思就是要我净身出户呗。刘露表示，婚后家里的经济大权一直是于凯在掌握，对于到底有没有夫妻共同财产以及有多少夫妻共同财产，他一概不知。他也没想到，如今他手握欠条，于凯竟会翻脸不认账。那么刘露和于凯之前住的那套房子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没有房子，哪有房子，这房子其实也不是我们。我们也跟于凯的母亲赵阿姨进行了核实。那个房子我和老伴儿攒钱给他们买的婚房。于凯是家里的独生子，赵阿姨老两口从小就对这个唯一的儿子倾注了所有的心血，只要于凯提出要求，老两口都会尽力满足。于凯和刘露结婚的时候，老两口还拿出了全部的积蓄给两个人啊付了首付，买了婚房。婚后房贷也的确是于凯在还。现在于凯认为，房产证虽然是登记在他和刘露两个人名下的，可这个首付啊毕竟是自己父母掏的，贷款呢也是他在还的，这房子和刘露啊就没关系。他为了离婚才给刘露啊打了那张欠条，原本就是一个权宜之计啊，是不作数的。那么事情是不是他所认为的这样呢？对此我们也咨询了律师。根据民法典物权编的相关规定呢，不动产是以登记为准啊，所以既然这个房子登记在他们夫妻二人名下，所以我们认为呢，这个房屋的权属是属于夫妻二人共同所有，也就是说属于夫妻共同财产。那在他们离婚前所打的这个欠条啊，我们要结合上他整个这个离婚的过程来看，因为他们当时打的欠条内容就是男方呢同意把这个房屋价值的一半，也就是50万元呢将来给到女方啊，他认可这个事实。那也在这个欠条出具以后第二天，两个人去办理了离婚登记，所以我们认为这是双方对这个夫妻共同财产做出的一个处分。虽然他没有写到离婚协议里面，但是呢他是双方的一个真实意思的表示，还是有效的。律师表示，于凯打下的欠条合法有效，应该偿还刘露的50万元。岂料于凯此时竟说他压根没有50万元，而且在跟菲菲结婚前，为了表达诚意，他给菲菲买了一套房子，并且写在了菲菲一个人的名下。现在钱也我也没有，然后这房子也不在我名下。其实刘露无论如何也没有想到于凯会如此绝情，他几近崩溃。现在房子的钱你必须给我一个说法。刘露提出，在他和于凯办理离婚之前，于凯和菲菲保持了1年多的情人关系，于凯未经他同意擅自处分夫妻共同财产，他要求于凯返还赠与菲菲的那处房产。一听这话，于凯急了。希望你这次不要这么绝情，也给我留条活路，希望你也考虑考虑我的感受。你在外面找女人的时候考虑过我感受吗？我现在不想跟你吵，你也别跟我提条件。让刘露疑惑的是，他和于凯没离婚的时候，虽然他不管账，但他也知道打印店的收入维持他们一家三口的日子绰绰有余，于凯怎么会说打印店一直在亏损呢？事到如今，他就想知道于凯是不是把钱都花在了菲菲身上，于凯赠送给菲菲的那套房子他能不能要得回来呢？前夫婚内赠送给情人一套房产，他想要追回却遭拒绝。我现在还有两个孩子要抚养，如果现在刘露他要说是把房子或者钱要回去，菲菲肯定知道了要跟我离婚，那我不是也就能再两空了。面对前夫的自私和绝情，他又该如何维护自己的权利？我也要通过法律途径追究他法律责任，也要追回我的财产，是应该属于我的财产。婚内算计结发妻，法在身边正在讲述。让刘露痛心的是，
于凯不仅在婚内背叛了他，伤害了他的感情，而且还背着他用夫妻共同财产给菲菲买了房子。他不仅要让于凯偿还欠他的50万元，还要追回于凯赠送给菲菲的那套房产。看到刘露态度坚决，于凯的话头也软了下来。我现在还有两个孩子要抚养，如果现在刘露她要说是把房子或者钱要回去，菲菲肯定知道了要跟我离婚，那我不是也就扔他两空了。于凯说事已至此，他也没有退路可言，如果刘露觉得不公平可以到法院起诉他。看到于凯这样的态度，刘露彻底绝望了。那么刘露能否追回于凯购买并赠送给菲菲的房产呢？对此法律上会如何认定呢？我们再次咨询了律师。因为他们夫妻二人当时是协议离婚，而且离婚的时候刘露呢并不知道于凯存在这个婚内与他人同居或者是有其他重大过错的行为。那他在离婚之后，当他知道这些情况以后呢，也依然有权利向人民法院通过起诉的途径来主张这个损害赔偿。如果在他们夫妻关系存续期间，于凯把这个房产或者其他财物、其他的夫妻共同财物赠送或者是处置给了其他人啊，没有经过刘露的同意的话，那这个时候刘露作为这个财产的共有人是完全可以追回的。那于凯的这个行为呢，也因为违反公序良俗、违反法律规定呢，不应该得到法律的保护。听了律师的话，我们也提醒刘露，你和于凯现在离婚还不满一年，还在诉讼时效期内。如果于凯真的当初在婚内就背叛你的话，那你现在完全是有权利追究他的责任的。我也要通过法律途径追究他法律责任，也要追回我的财产，说应该属于我的财产。于凯背叛家庭，抛妻弃子，这种做法着实令人不齿。而他在婚内就和别人同居，还生了孩子，刘露是有权利起诉他的。到那个时候啊，于凯真的是偷鸡不成反蚀了把米，赔了夫人又折兵了。我们希望当于凯被狠狠地摔回现实的那一天，他能够幡然醒悟，什么才是真正的幸福，那就是现实安稳、平淡、美好。好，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再见。